森林中存活第99页。那这款游戏就是要生存。诶，这有一个锤子诶，拿走。OK， 锤子是可以拆东西的。先不要靠近它。我的，这有点难进去。夜幕要降临了。给一些肉带回去。你看，这样就可以拆了。然后我看到一个救小孩的来 ，Hello， 不想理我。等一下，我就去救刚刚我看到的那个小孩。我发现南瓜可以发亮诶。对啊，你看，给一个会发亮的南瓜带回去。诶，也有一个人拿到南瓜了。诶，给肉。拿去炖菜那边，什么？哦，为什么就叫厨师？我也就只有厨师可以用。有炖菜了，做了一个炖菜。南瓜这里有一个，各位观众，你们看这个南瓜会发亮。给这个拿去做炖菜。等一下，我怎么浮在空中啊？管他的。那为什么我刚刚可以放了一个？为什么就只有厨师可以使用？我坏了。等一下。给我你的脚。嗨，兔子，想要陪我一起？不是想要挂吗？饿了。是有南瓜补个超级多。哇，补超级多的。我看到学校据点了。可是因为我要再大一点。然后我正在开宝箱中。这兔子是怎样啊？突人手枪诶！但它是怎样啊？别管它。这蜘蛛吗？蜘蛛。不知道啦。狼。兔子。开宝箱。不要复活它也没关系吧？它应该不是886天的吧？OK， 狼发现我了。然后他这边不知道做什么。狼皮车身，皮革车身了。感觉我看到一个很像庙的东西，然后我现在一直在狂开宝箱。优秀斧头。OK， 没发现。这鬼屋敲门。有人吗？好像没人那这里呢？
也没有人，那走吧。knock。哎呦，开宝箱喽！好多钱哦，55块。我在外面是没关系的。哎，燃料罐，哎，蜡烛，蜡烛可以做什么？那我给蜡烛拿去引火。哎，引火。哦。哎呀，饿了。不会有浆果。那你就快点回去。再回去。Halloween 什么东东的？哎呀 ！Oh my god！ 吓死我！怎么有一只狼啊 ？Hello 狼，最近过得好吗？看来很不好。我带了蜡烛回来，然后快饿死了。我刚给一个南瓜吃掉了。我们一会儿要再更大。它消失了。那放在营地旁边呢？啊，不是，那里就有一个狼皮吗？营地啊。没有啊。那个我看到邪教的地方，小邪教据点。哇，种了好多南瓜哦。可是是不会发亮。当然了，南瓜当然不会发亮。有人吗 ？Oh my god！ 里面有巫婆。女巫啦，里面有女巫。哎呀！臭狼，去死 ！Oh my god！ 等一下，我的嘿！哎，发狼！啊！哎呦，卡住了！我应该可以甩开它吧？给它卡在这边。可以卡吗？可以卡。甩了它。哎，等一下，那个学校挂了。哇哦！我看到一个戴很奇怪的帽子的邪教，脑袋没有。没有，然后就有一个很奇怪的邪教在追我啊！哇，奇怪帽子，小孩的帽子，绷带，先给东西放下来，哇，它好好哦。对啊。你开过啦？哦。诶，这里有什么枪呢？走人手枪，你要吗？哇。太阳，杀得了你吗？好吧，杀不了。走喽！快的。绕个路。绕路应该没关系吧？哦，有关系呀！
我看到那个邪教又复活了，啊，好奇怪哦！我操！有南瓜吗？啊，南瓜不见了。OK， 这里有南瓜，吃一个最小的南瓜，就可以补很多了。别跑！我先去砍个树。连工作台都还没升。这树可以砍吗？不行。闪开！哦耶！臭狼，去死！杀狼肉，杀狼肉！陆派狼啊！先中。然后放在这里。你的绷带就放在身上。嗯哼。你开溜滑梯的开到什么？溜滑梯那边绷带啊，就是溜滑梯那边。啊？你那是邪教那边呢？那我还没有去到溜滑梯那边。我是在那里开到绷带。Oh my god！ 今天会有邪教。对啊。等一下。OK， 还有一位玩家。狂盖。盖的。哦，对。那个。OK。就3个人。在这里。有 candy 耶。那里有一间，那里有 candy。Oh my god！OK， 他没发现我。先吃个南瓜。对呀。被干掉了，来不及救他。好，我去救他。我有绷带，我救他。他不见了。他不见了，他退出了。哦，哇！他是退出了吗？对啦。现在就剩下我们2个。对啊。Oh my god！ 不知道。3个吗？射不到。有一个。痛。轻松。咦？他就这样，那我。喂！哦，有了，好卡哦。呜呼！绷带耶，2个绷带了。身上有带一个。哦，对。好的。哦，对啊。啊哦。
全没有。哦，来了来了！哇！幸好我有皮革车身呐、你看那边，你种的树卡住了、对啊，还不小心砍到树了。哦，好棒哦！没关系。它掉蜡烛了。在那边到底到几要干嘛？对啊，我不小心砍倒一个树，要几要干嘛？不知道。提交宝石。对啊，要几就可以搞的。你已经换过了。还没啊？没有2个吗？我连兔子脚都没有。都没有啊。对啊。Cheers。超商人来了，我先去找家具商人。家具商人。在这里，在这里。给它干掉。那什么鬼？哦，有啊。可以。我现在还是最烂的袋子。这有2只兔子。一只跑走了一只，那我就先杀你吧。没兔子脚。今天就来了。你要帮我找到兔子脚吗？My God！因为这样呢。我超饿了，吃点食物。我的字也可以升级呀。随便啦，快点啦。对啊，他是阿公哎。那只羊是阿公哎。
哎呀，饿了，吃一个南瓜。没有帮你找到。对哦，我已经找到邪教据点了，可是忘记哪条路。啊，对哦，这个都忘记，我买的都忘记盖了，就盖这里。不知道我盖的这是什么？盖个桌子。救小孩了！再来的小孩是在哪里啊？啊？我也是。哎，搞不好开宝箱会开到。OK， 你就在这里。哎，你就在这里。要去哪里呀？OK， 快回家。喂，冲到救小孩的地方了哎。OK， 我明天去救你。先给你拿去烧。送了这，错过了这去救。我直接拿你的绷带。好吧。再来一个。啊，你也可以开宝箱啊。在你旁边啊。进来找宝箱。结果，哎呀，好看子。哇。太好看。
你有吗？没有啊。你现在根本就没有。那就切上来一天黑啊。现在是天亮了。哇，拿到步枪哎！来。Oh my god！我找到营地了。这里有一个。Oh my god，好饿哦！是个南瓜。呀，那时候去救小孩的时候，救第二个小孩的。我都还没换呢，他都还没来。不要丢到哪里。Go。枪放的有。盖个。所以一整排都是熊陷阱。那么砍3下，这个树就倒了。哦，还没。今天有邪教 ，no。啊。没商人来了。来了。都没发现来了。我用阿尔法了。巨大袋子。哇，25个。Go。你去找邪教据点。那就马上去打邪教据点。受够了，直接去打。哇！
等一下，这什么鬼东西呀、怎么这次的邪教据点跑出这么多人来呀、这次的据点也太多人了吧！先拿枪给你们杀掉。让他们去钓鱼。我要先回去。哦，你在那边砍树，我也来。我要装25个木头。就放在工作台。做那个木头。嗯。我想要找到熊，然后杀死熊。我想杀死熊，然后就可以换坚强。看万圣节邪教还比较多嘞。Oh my god！ 我要打这个。你看，他都被我用的熊陷阱打到了。你又挂了。没有。来。还要被陷阱干掉。我在用陷阱。拿错了。我等一下再救你。可是我要先用熊陷阱啊。他很快哦。因为我救了2个小孩啊，还盖一个房嘞。我们去拼一下。来啦，一起去打据点。打到2，吃点食物。Go， 往这里走。等一下。这次的邪教因为万圣节所以很多。这里。然后主人手枪哦。然后主人手枪用完再用步枪。OK。Oh my god！ 哦，你先跑。因为他容易发现我。不需要。
诶 ，right。OK， 现在可以去进站了。呼呼没后退，后退，呼呼呼呼呼呼，后退，先跑，先跑，先跑。给你们吃。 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先跑啦！哦，啊，微过，太难，换身体的睡觉太难。对，太难了。那今天实况就到这里喽，拜拜。人家可以复活你。嘿嘿。没有的话，拜拜。